洗涤机能躺倒，能变吸尘器，能2000出头拿下，就这性价比，我想问还有谁？和洗涤机比，它能躺平；和吸尘器比，它能变形；和扫地机比，它更干净。这就是能1挑3的顺造 M20 洗涤机，一个可拆卸的电机，吸尘、洗地、除螨随切换。作为洗涤机，它不仅能轻松做到180度完全平躺，而且躺倒后的高度仅有13公分，可随意穿梭各种低矮角落。再加上滚刷双向贴边，清洁各种死角得心应手。除此之外，它的清洁能力更是惊人，不管是油腻的菜汤、黏腻的污渍，还是风干的酱油，对它而言全都小菜一碟。重点是还有防缠绕舒适设计，像媳妇的长发和猫猫狗狗的毛发都能轻松清洁，防缠绕相当优秀。用完后一键自行洁，先制备除菌液，再正反转深度清洗滚刷，最后58度静音热风烘干，不知不觉间一个干净、干爽、无异味的滚刷唾手可得。而且污水箱干湿分离设计，清理垃圾更容易。当需要吸尘时，拆下电机与4种吸头相结合，就能变身吸尘器，随手吸、除螨仪、长柄吸，既能吸沙发、吸布艺，又能吸边角、吸缝隙，上能扫房、吸空调，下能吸床底、吸柜底。同时5000毫安大电池，轻松实现45分钟长续航，大户型也不怕。不得不说，这台顺造 M20 洗涤机性价比真的高，就这配置，就这价格，你能在市场上找到第2台，算我输。